的，就只有这套房。我的生活挺悠闲的，还真不是特别忙。我最趁的就是时间，真不是玩点浪荡。我的工作就这性质，十分半点不开张，一开张就吃饭钱，我就挣点吃饭钱。我想做个大运发大财，过吃个十万年。普通的老百姓没有人家招牌印，实在不行往我家买姜黄摘字好改名。快点来快点来，好运气快点来，中彩票发大财，生活里没有雾霾，要我每天都在盼着把工作给换了。来心里看着心里看着对不如看着发大财，发祝你们招财进宝，喜气洋洋。
然后希望你们打开海关洞，然后咱们一块儿撞成线，好吧？谢谢。